If you want to know me, come on boy, just show me what it is I'm missing. It's been way too long.不适合床单。但是在吃烤肉的时候，曾焕泰突然跟他说：“学长，4个人呢，先是一起去买了第2天烤肉要用的东西。在回学校的路上，许家珍看中了一双球鞋，结果付款刷卡的时候发现，他那张额度8万多台币，也就是差不多人民币2万的信用卡，竟然被刷爆了。那许家珍当时特别生气，最后还是曾焕泰帮他给解。后来几个人回到了休息室吃夜宵。”吃完就先走了。到了凌晨3、4点，许家珍接到了一通电话。接完电话，悄悄地跟曾焕泰说，他怀疑是洪小慧偷刷了他的卡，因为他的卡这几天都在洪小慧那里。卡怎么会在洪小慧那里啊？这是因为许家珍让洪小慧帮自己买化妆品，就把卡给他了。那化妆品花了差不多3万块钱，再加上这几天洪小慧不仅给自己买了新手机，而且还买了一支送给曾焕泰。这几笔钱加起来刚好8万块钱左右。所以许家珍怀疑是洪小慧偷刷自己的卡买的。那曾焕泰听完就劝许家珍说：“你不要乱猜。”但许家珍表示，既然洪小慧要找我谈，那我就把她跟我们之间的事情谈清楚。后来许家珍就走了。那按你这么说的话，洪小慧很有可能是最后一个见过许家珍的人。那曾焕泰跟许家珍还有洪小慧什么关系啊？就包括前面洪小慧为什么要给曾焕泰买手机呢？对于这个问题，警方也很好奇，也问了曾确定是我发的。警方也直截了当的回应，曾焕上面还残留着红色的指甲油，警方怀疑这可能
能是凶手的指甲。警方立刻来到审讯室，采集洪小慧的指甲照片进行指甲纹路比对。那指甲的纹路就像指纹一样，每个人都是独一无二的，大家可以自己看一看。那果然呢，专业人员用硒胶曲膜显微镜比对之后，发现这种微妙的关系。但后来他发现许家珍开始不断的送礼物给曾焕泰，衣服、配件什么都买。洪小慧看不下去，她不能接受婚又拿走了男朋友的信用卡正卡，这2张卡整整刷了12万走，就买了2只手机，一只给自己，一只给曾焕泰。那卡呢也因此刷爆了，12万差不多是3万块钱的人民币，在1998年可以说是一笔巨款。但洪小慧真的是觉得拿男朋友的钱给自己喜欢的人买礼物，他要是自己打工去挣钱，我还觉得能说得过去。你别说，他还真打工了。有传闻说，洪小慧为了给曾焕泰买礼物，他会在课余时间到酒店打工。这个酒店那个时候的台湾指的是陪酒的会所，收入会比较高，就可以看出来，洪小慧为了给曾焕泰送礼物，已经到了有点病态的程度了。那许家珍看见洪小慧送手机、送各种礼物，她也很生气，因为许家珍认为是她先喜欢上曾焕泰的。论顺序消费内容之后，许家珍就怀疑